顺风，我有事儿啊。顺风，顺风，你听我跟你说，不是，我有事儿啊。顺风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能你说什么呀？我跟你说，不是，顺风，你说不是，顺风，我你肯定是误会了，我没误会。别再跑了，再跑就吐出来了。这大姐夫，你是怎么回事？我今天晚上巡夜啊，小黄喝多了，他要跟我倾诉，明白不？我明白什么呀？我明白呀、啊，这马上就三更半夜了。他找你倾诉啊？他怎么不找别人倾诉啊？他三更半夜他找谁倾诉啊？周围没有人，我就是周围，我不是人呐！啊，他怎么不找我倾诉啊？哎呦，他怎么不抓我的手啊？小土豆，抓着了吧？你来的真好啊！我已经抓住你的土豆秧子了，你再也回不到土里了哟！看见了不？他喝多了。不是小黄妹妹啊，我要是回不到土里，我在这儿就发芽了。哎呀，我想起来一个事儿啊，我怎么觉得我的口好渴呀、哎？我也没说多少话呀。你是没说多少话，你老复读。你给我变一瓶水吧。哎，我到小卖部给你变瓶水来啊，你帮我照顾着啊。不是你别走啊，哎，大姐夫，大姐夫，你别把我一人扔。你吵吵什么玩意儿？打我干嘛？你咋这么大声啊？你这么烦呢？哎，人呢？不是人，这儿呢？这儿呢？哎呀呀，呵！哎呀，小黄妹妹，嗯，你这是喝了多少酒啊？嗯，不是，你不是要倾诉吗？没有肩膀。有肩膀怎么能还没有？来来来，你坐着。哎呀，哎呀，肩膀吗？不是，来。要哪半事儿？男左女右。这儿啊，行了，我就借给他。来吧，来吧，倾诉。哥呀，哎你，你说我，你能不能高点儿？行，高点啊！哎呀，来，这儿给你。你说我。你是柳肩吧？一点都不舒服。呵，这小黄妹妹还，我借给她肩膀，听她倾诉，她还挑肥拣瘦的，我不伺候了，我都走，你们都走，把我憋屈死，就让我在这儿憋屈着。别！街坊邻居们，哎呦，我这，小黄妹妹啊。这三更半夜的，我哪能把你一个人扔这儿啊？哎呀，来，是我肩膀是窄点儿，你看我这儿行吗？哎，我这块怎么样？啊？哎，来，这儿借你来这儿，哎，这怎么样？还凑合。哎，来倾诉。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对。我有车有房有存款。哎呀。我也有车，我也有存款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们家房子的首付还是我付的呢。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我倒是找到女人了，但是那个女人不一定是好女人。生来生去把我生下来，我又不是齐天大圣。小黄妹妹，咱俩感受差不多。我到这个家里边净受欺负，我也不是玉皇大帝啊。哥哥，哎，我跟你说，哎，我真是活的憋屈呀、啊。首付都是我付的呀！哇！前面吧！哎呀，你个小土豆呀！啊！不是，干啥呢？玩铁达尼呢是吧？没有，我是，哎，你个臭不要脸的，你手都要镶人家身上了，你要干啥呀你？啊！听我给你。哎，我今天我要不把你剁成土豆泥沙拉，我就算你长得结实。我跟你说，你行了，你听我解释行不行啊？哎，解释什么呀？不是啊，解释什么呀？哎呀，不是，这明显的是个误会嘛。
啊，这误会也太明显了吧。啊，跟我俩摆造型呢。啊，望月呢是吧？你俩也得有多惆怅啊。没有，不是不是你呀、啊、不是你看到那样的，不是。哎呀，还有什么呀？你听我解释啊，你听我解释。你看啊，他喝多了，他站不住，我不能松手，我一松手他就倒了。我怎么就那么不信呢？你看，走啊，陈师傅，媳妇，这叫站不住吗？不是啊，我怎么看到一个金鸡在独立呢？哎呦，不是，媳妇儿啊，你听我说，他喝多了。起来，我自己看。你自己看。我问你，一加一等于几？二。这是喝